茶装杯装袋，夏天喝热茶不奇怪，但一次点25杯还要送上山，就有点诡异。那我就问他们说，他们现在在哪里？山上讯号不好。台中就有一名外送员碰到顾客，要他把25杯的热乌龙茶送到大肚山的万里长城登山步道，附注还要他按照系统的路径走。他骑到附近，却发现旁边是废墟破庙跟古坟，喊了半天没人，他怀疑是灵异事件，决定弃单逃跑。完全没有人理我，那现在是鬼月，知道吧？那我整个吓到我往外跑，他就咪我说：“你怎么越离我越来越远啊？进来呀！”直接来到登山步道，从入口到指定的凉亭至少要走45分钟以上。外送员决定弃单，客人立刻连珠炮，要他走步道上来，还质疑他怎么不动，像是故意的一样。我恶作剧也有可能啦、啊。我宁可弃单就是不接啊，因为这个是一个我觉得很奇怪，从来没有山友会这么做的。是农历七月碰上灵异事件吗？还是有人存心恶作剧？外送员 po 网后，立刻有人回应，好像真的有这个人。之前在群组有看过万里长城的单，但这一带的外送员几乎都会弃单。这个客人很有名，名字还会一直换，也提醒其他同业要注意，不要再被恶整。对此，平台私下回应没有接获相关投诉，但25杯热茶事件已经引发热议。这里是新山警城台中采访报道。里面呢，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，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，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，而且呢没有污染，儿童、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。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机呢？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。